搞。看啊，他们接下来拍的这今天拍这个，现在就开始睡觉。这几个人啊，都是伪素颜，大家看一下，根本不是素颜，都是伪素颜。<laughs> 在干什么？ 这姐，这个姐妹脱的是不是有点光了？妹这么白，我不知道。佳琪画了个脸谱妆。我进去了，你看。不好意思，吓到了。经过大家几个月的相处，你看现在后台其乐融融，干啥呢？太舒服了。哎呀，而且我我很不舒服。 后台采儿，赵小棠，虞书欣，你们应该发现不了这是虞书欣吧？能不能不要再唱了？首先真的很难。就们偏万一在第六十秒要失误，感谢大家。 月是给我的。五日，是吧？嗯、今天今天是四月五日吗？还是四月四日？四月四日。然后距离呢，我们公司发工资其实还有一天，哦、但是明天中天，所以我们就延后了一天。四月七号。对，四月六号。会不会发呀？不会发了，可能。眼睛是不是有点肿？我们今天来干什么呢？我们今天要来彩排，我们那个明天，呃一百斤六十，一百零八斤。 对，一百七，一百零七，对。别被欺负了，被欺负了。我们大嫂和二嫂。把 <noise> 我拖到地上打。<noise> <laughs> <laughs> 就一身黑色的褂 <laughs> 裙子了裙子了，一身黑色的裙子，然后非常优雅，非常优雅。然后呢，她笑容呢也是很不自然，很自然，就这样，这这叫一张一呲牙，就是这样一直这样微微笑、啊，这样。<laughs> 然后结果呢，就当时。 呃，庄俊老师说，谁觉得自己 rap 比较好卡是站的，咔就站出来人。然后说，谁觉得自己是专业的 rapper，完了他也没坐下。当时我就记住他了，我觉得这个人非常的呃有自信。然后后来，后来等到那个就唠嗑，后来我们就那个出舞台了，不是出台，评级出评级，然后唠嗑。 然后她就是变的一下子就感觉一下子变可爱了，不再是那个诚实的她、嗯，变成了可爱可爱人，然后就是自己家就是很可爱的那种，跟她第一次见她的那种状态完全不一样。第一次撞见的状态就是一个嗯很诚实的女人，呵呵后来再然后就变成了一个少女感十足的一个少女。嗯 那我来说一下我对你们第一印象吧，就是，嗯，我见到你的时候，嗯、我忘了，忘不啥人了，就是我，我是我首先是因为你的声音，就是非常低沉，然后非常的、啊，就是声音特别低，然后我就跟你说，我说你那个高音不行吧。嗯 <laughs> 然后，然后你就说你你中低音什么？然后我们在那唠嗑，然后我就觉得你特别有有特别特别搞笑。然后我就问你什么星座，一问狮子座，我太爱了，对吧？我们就狮子座就是爱狮子，座。对对，而且就是对，然后长得狮子，长得漂亮，然后就是，对伴，优秀，对就对，长得又又又比较高，然后感觉特别聊得来，然后就是什么都说什么，但是他正。 我们那个在吃饭那个时候，就当时咱们迎新会那个时候，我穿的一个制服确实禁锢了我很多的东西，对啊、就是而且你也毫无存在感，我真的觉得那个制服真的很哈。而、啊、<laughs> 而且最后是我们在那种还是也是这种待机室里等的时候，们<对>我们都在唠嗑，唠嗑，唠然后唠着这个有声然后我还说就是等会儿我上去表演的时候，你们给我一个叫声。嗯 在表演的时候，我一直在、嗯、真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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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少女如我，真的。哎呦，哎呦，说实话，你有，说实话，我发誓，我真的叫，我真的叫你没有刚才那样癫狂，就很自然。但<對>、啊、我是癫狂，真的、嗯。哈哈 r 好的，我们这个组合叫做复仇组合，纽呼噜森瑞，纽呼噜周子健。因为当时我们两个被调到 F 班之后，我们两个没有气馁，我们两个觉得这一次是给我们的机会，我们要更加努力，然后我们两个就成立了复仇者联盟，我们就是纽呼噜，然后后来我们两个真的登上了台，对了。对 我先登了台，对对对然后我登台，我登台，但是我后面听到他念台“呼瑞”，我就看到我看到我没心没肺感觉。对，而且我们两个就是笑场出来之后，我确实除了悲伤难过之后，我们也互相的鼓励，都说自己不服，你呼瑞，你呼的子健。后来直到我们两个登台之后，就站在那个台上，我们两个还离得很近。对 对对对，但是我在台子上呢，我是完美的出现在了刘雨欣就是后面。刘雨欣双子兄弟。哦，那你还是蛮优秀。虽然虽然我的上半身全被那个摄像台挡挡住了，但是我的头，对，但是我一直不放弃，啊、我的表情一直都在的，啊、因为我知道即使有一点点空隙，他都会拍到我，所以我一直都就是笑着，it's o k 对，然后就上去就。 在刘雨昕的那个两个腿中间，一样的快乐。对，对，所以大家一定不要放弃。对对，尤其是呃，我希望大家像我们一样不服输。然后对，给自己乱起名字。加油！遇到挫折就是不抛弃、不放弃，触底反弹。对，我们都，而且你知道吗？当时我教到 F 班之前，我说过一句话，你们都没发现。我在地板。 真的，我们都被 T O V 给打趴下了。那我一会儿我先给他们放他们五分钟，不快，直接把我牙已都抓出去了。哈哈哈！就差三秒了。T O V T O V 给选手中我准备和五分钟，直接滑起来了。我跟你讲，还我去了，去了，去了，现在。我爸把都被李子凡给拖在路上了。走走走，走快，走来。 斯巴传媒啊，没在哪儿啊？来来，帮我拿一下子。孙强来了，真的打架谁谁谁？来，帮我拿一下子。我牙龈都快出血了，怎么回事？哇肌肉力量。哎，你们是。